我哋上帝嘅恩典喺我哋嘅當中，佢俾我哋滿有能力，滿有盼望。讓我哋都繼續藉住禱告，我哋將我哋自己整個嘅17年嘅恩典嚟到向上帝嚟嘅呈現。今日我哋會請到簡奇標牧師為我哋嚟到去禱告。我哋同心祈禱，生命嘅主，教會元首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你呼召我哋去跟隨你，讓我哋去建立教會。主，我哋去感謝你保守我哋喺中恩路堂當中嘅成立10週年嘅慶典，我哋獻上感恩。係你嘅呼召，係你嘅心意，讓跟隨你嘅喺當中建立你自己嘅教會，讓今日我哋體會你嘅恩典。但就數算過喺10年當中，從冇到有，你去招聚你嘅愛去吸引，讓呢份嘅每個生命都喺你嘅裏邊得到成長。從認識你嘅，都因着你自己嘅愛嚟到當中，去回轉，去立志，去委身。主，為到中恩路堂，我哋都係獻上感恩，讓我哋不單止係回顧過去你嘅恩典。你嘅恩手拖大，主係讓我哋更加去堅立呢份對你嘅信心，亦都去體會一個日子當中呢份嘅係你俾我哋嘅使命同遠象，喺呢個社區當中成為美好嘅見證。主，你繼續嘅去倍降呢一份嘅能力，亦都係將合一嘅心喺我哋當中，讓呢個牧區都能夠去承接你所俾嘅呢一份嘅使命。讓呢個社區每個人都得蒙呢一個嘅福音。主啊，我哋今日呢個嘅慶典，就讓我哋不單止係向你發出讚美，向你發出呢份嘅感恩，為到我哋睇見每個生命都成長，每個家庭得到祝福，我哋喺度獻上感恩。主啊，我哋都係同樣嘅向你立志，向你委身。主啊，你係差遣嘅主。就讓我哋呢個嘅慶典嘅當中，你就對我哋每個人去發出你嘅差遣，你就向我哋每個人嘅生命係發出挑戰，讓我哋憑着呢份對你對我哋呢份嘅愛，讓我哋去回應。主，覺得我哋整個嘅係聚會，你嘅靈喺我哋當中運行，讓每個環節都不單止係發出呢份嘅感恩，亦都向你喺中堂日後每個嘅時段，你繼續呼召，你繼續使用，你繼續喺當中去賜福恩待。我哋感謝讚美你，讓呢個嘅慶典你親臨，讓每個人都懷着呢一份嘅從你嚟嘅呢一份嘅係喜悅，將呢份嘅係歡樂繼續喺間堂當中去發芽生長，讓呢個福音係傳得更廣更遠。每個家庭都同樣得到呢份嘅福氣，我哋獻上感恩，同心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喺教會過去發展嘅呢一段時間裏邊，我哋咧知道我哋有好多人唔完全，靠住上帝嘅恩典，讓我哋咧變得更加完全。同樣，我哋嘅禱告唔完全，但係主耶穌基督教導佢門徒嘅禱告，讓禱告變得完全。所以讓我哋一齊嚟到去同眾主禱文，讓我哋同心嘅嚟到祈禱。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陷入試探，救我們脫離那惡者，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讓我哋繼續聆聽聖經裏邊上帝俾我哋嘅説話。今日讀經嘅主題係信服中嘅輕省。我哋分別有3位弟兄姊妹同工為我哋讀經。第一位咧係陳永堅弟兄，係我哋咧堂會嘅副主席。
另外，關稅民義務教士亦都係中國學堂嘅義務教士。最後咧，我哋都好高興能夠咧請到建立呢個將軍澳佈道所開始嘅，讓呢個地方能夠有俾我哋聚會嘅地方，有神嘅恩典嘅當中嘅潘玉娟牧師為我哋去讀出羅馬書嘅經文，讓我哋咧都喺當中嚟聆聽上帝俾我哋嘅説話。弟兄姊妹，我哋第一段嘅經文係記載喺舊約聖經創世記第24章第34至到38節，跟住就會跳去第42至到49節，跟住繼續會跳去第58至到67節咁樣嘅，係記載喺如果手上聖經就係舊約嘅31頁。請大家聽我讀。第34節，他說：我是亞伯拉罕的僕人，耶和華大大地賜福給我主人，使他發達，賜給他羊群、牛群、金銀、奴僕、婢女、駱駝和驢。我主人的妻子撒拉年老的時候，為我主人生了一個兒子，我主人把他一切所有的都給了他。我主人叫我起誓說：不要為我兒子娶我所居住的迦南地的女子為妻，你要往我父家，我本族那裏去，為我的兒子娶妻。我哋繼續咧跳去第42節至到49節。嗰度咁話：我今日到了井旁，就説：耶和華，我主人亞伯拉罕的上帝啊，願你使我所行的道路亨通。看啊，我站在井旁，對那一個出來打水的女子説：請你讓我喝你瓶子裏的一點水。她若説：你只管喝，我也為你的駱駝打水。願那女子作耶和華給我主人兒子所選定的妻子。我心裏的話還沒有說完，看啊，利百加肩頭上供着水瓶出來，下到井旁打水。我對他說：請你給我水喝。他就急忙從肩頭上拿下瓶子來，說：請喝，我也給你的駱駝喝。我就喝了，他也給我的駱駝喝了。我問他說：你是誰的女兒？他說：我是波土利比土利的女兒。比土利是密加和拿鶴生的兒子。我就把環子戴在他鼻子上，把竹子戴在他雙手上。然後我低頭向耶和華敬拜，稱頌耶和華我主人亞伯拉罕的上帝，因為他引導我走合適的道路，使我得着我主人兄弟的孫女，給我主人的兒子為妻。現在你們若願以慈愛誠信待我主人，就告訴我；若不然，也告訴我，使我可以或向左，或向右。繼續咧係第58節至到第67節。他們就叫了利百加來，對他說：你和這人同去嗎？他說：我去。於是他們送他們的妹妹利百加和他的奶媽同亞伯拉罕的僕人以及隨從他的人走了。他們就為利百加祝福，對他說：我們的妹妹啊，願你作千萬人的母親，願你的後裔得着仇敵的城門。利百加和他的女僕們起來，騎上駱駝，跟着那人去，僕人就帶着利百加走了。那時以撒住在尼格夫，他剛從比爾拉海來回來。傍晚時，以撒出來到田間默想，他舉目一看，看啊，來了一隊駱駝。利百加舉目看見以撒，就急忙下了駱駝，對那僕人說：
這從田間走來迎接我們的人是誰？僕人說：他是我的主人。利百加就拿面紗蓋住自己。僕人把他所做的一切事都告訴以撒。以撒就領利百加進了母親撒拉的帳棚，娶了她為妻，並且愛她。以撒自從母親離世以後，這才得了安慰。馬太福音第11章16節至到第19節，25節至到30節，請聽上主嘅説話。我該用什麼來比這世代呢？這正像孩童坐在街市上，向同伴呼喊：我們為你們吹笛，你們不跳舞；我們唱哀歌，你們不捶胸。約翰來了，既不吃也不喝，人們就說他是被鬼附的。人子來了，也吃也喝。他們又說這人貪食好酒，是稅吏和罪人的朋友。而智慧是由他的果子來證實的。第25節，那時耶穌說：父啊，天地的主，我感謝你。因為你把這事向聰明智慧的人隱藏起來，而向嬰孩啟示出來。父啊，是的，因為你的美意本是如此。一切都是我父交給我的，除了父，沒有人知道子；除了子和子所願意啟示的人，沒有人知道父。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到我這裏來，我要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向我學習，這樣你們的心靈就必得安息。因為我的軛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的。第三段嘅經文係記載喺羅馬書第7章15節至到25節上。聖經咁樣話：因為我所做的，我自己不明白；我所願意的，我並不做；我所恨惡的，我反而去做。如果我所做的是我所不願意的，我得承認律法是善的。事實上，這並不是我做的，而是住在我裏面的罪做的。我也知道，住在我裏面的，就是我肉體之中沒有善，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我所願意的善，我不去做；我所不願意的惡，我反而去做。如果我去做我不願意做的，就不是我做的，而是住在我裏面的罪做的。我覺得有個律，就是我願意行善的時候，就有惡纏着我，因為按着我裏面的人，我喜歡上帝的律，但我看出肢體中另有個律和我內心嘅律交戰，把我擄去，使我服從那肢體中罪嘅律。我真苦啊！誰能救我脫離這死嘅身體呢？感謝上帝，靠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能。經文讀畢，願上帝嚟到去將上帝嘅説話傳喺我哋嘅心裏面。